哎，就是那你，那他们快跑，让人抓你去了。雷腾，救士兵！啊，不是吧？谁能告诉我发现了什么？这也太突然了吧！搞错了，搞错了，出来！这次我躲在一个书架后面。哎，这里好像可以用阿丹的书橱。哦耶，上来呢！哇塞，这不就是躲猫猫的无敌点位吗？哎，这猫到底躲哪里去了？怎么一个人影都看不见？呵呵，汉堡，我躲的这个位置你是看不见也打不着，你是不可能会发现我们的。要是能发现我，我就给你100包。一百包什么？我找到你了。100包奥利给！臭奶糖，你给我等着！我去，我头上冒光了，我是可以变成迪迦了吗？嘿，奶糖，你快跑吧！你头上那是村民侦察器，然后现在也只知道你的位置呢。什么？哈哈，奶糖，你完蛋了。你要是自己过来送死的话，我还可以给你留个全尸哦。臭汉堡，你竟然用道具，你这是作弊。切，这怎么能算作弊呢？我这是合理应用道具。可恶，这个臭汉堡也太不要脸了，竟然把作弊说得如此轻松脱俗。完了，我不会是乱跳呀，这里根本上不去。哎，有呢，我可以提取箱子呀，我可真是个天才。哦耶，上来呢。我去，他们怎么找到这里来呢？赶紧往里面躲点。可恶，这个臭奶糖到底躲哪里去了？怎么都不在啊？呵呵，以为有道具就能抓到我吗？真是痴心妄想。嘿嘿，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，他们肯定想不到我会选择躲在他们找过的地方。我跳，这里好像可以进去。哎，这不是狼人的家吗？哼，站得高，看得严，我就不信发现不了臭奶糖这个小王八蛋。我去，这个臭汉堡真鸡贼，不过就算这样，你们还是找不到我的。发现他呢，他在我们狼人的后花园。什么？可恶，你们怎么还能用道具？后花园这里我们不是找过了吗？哎，小柚子发现你了。啊，不是吧，我躲得这么隐蔽，你们是怎么发现我的？柚子，对不起，我不会告诉你，你是被自己队友害死的。谁在说我的坏话？就剩下臭奶糖，肯定是他。啊，这也行。等等，好像有狼来呢。哎，刚刚咪咪侦察到奶糖就在附近啊，怎么不见了？难道他不在这里？哼，臭橙子还想抓我，看我给你来一招偷天换日，这下看你们怎么找到我。就我躲的这个点位简直无敌，除非他们用道具，要不然根本找不到我。臭奶糖，发现你了，没想到吧，竟然还躲在这里，给我出手吧。啊，你们这是作弊，玩不起，我不服。不服个屁，来了吧你。呵呵，我也太难了吧。